建交45周年暨2024春晚大联欢新闻发布会。我是黄佩琴 Maggie Wong， 是这一次晚会124号晚会的总导演。我和我的团队将会在这次晚会为社区、为侨界献上这个丰富的音乐盛宴、文化盛宴，献给纽约的侨胞。我们志在弘扬传统的中华文化和促进中美友好。这是晚会的主题，都是中美友好人民的使者和纽带和桥梁，所以这场晚会具有很大的历史意义。所以各方面我们都积极地做好准备，希望广大的侨胞到时候积极踊跃地参与这个晚会。新闻发布会，感谢今天的主办方邀请我们大家一起畅谈45年来中美两国发展的重要性和必要性。我们回顾45年来
中美两国关系的正常发展，不仅符合两国人民的利益，是更加促进世界的和平发展与繁荣。虽然45年来中美两国关系经历风雨，但我们相信中美关系的良好发展不仅符合两国人民的利益，也符合国际社会的期待，对世界文明的发展有着积极的影响。我们旅居在美国的侨胞更是两国人民友谊的桥梁和纽带，以及我们积极的推动民间友好。今天的活动期盼能听到我们大家独到的见解和智慧，并感谢您的参与。另外有一个小插曲啊，今天的会议呢特别有一个内容，就是昨天啊我们中国台湾地区所谓的一场选举啊他们结束啊，这里面有这个不同见解的一些人所谓的上台执政，所以相关方面啊也是要让我们这个活动能够要有所表示，我们是反台独促统一的这个活动，所以呢大家都可以在发言中也可以啊有所发表您的意见。下面呢我们有请今天的主办方的主席焦胜亮会长啊请您致辞，谢谢。感谢两位主持人给我这个机会，我今天下午非常的高兴，也感恩和各位老朋友们在一起，我们共同来庆祝中美建交45周年。今天呢可以说是贵宾云集，在我身旁的有刘志斌会长、梁仲礼会长、李奇台会长、德庆活佛、朱继清会长、西安老师、谢以真会长，还有我们的立胜立主席陈玲玲会长，然后我们这边还有张英会长、这个花俊雄会长、我们的徐达凯会长，徐达凯会长他也在我旁边，徐守腾会长，徐守腾会长是台湾同胞，多少年跟花会长一起保钓，他保钓的年龄已经超过我本人的年龄了，我对他是无比的尊敬，非常的感恩。我们还有我们的陈东会长、张秀平主席，还有我们何启雄秘书长，各位好朋友们，张兴和主席、张兴和总指挥、樊大平老师、安静马陈等等各位，我不很难保证说在这里每一个名字都报给大家，但是每一位都是我非常重要的人，吴凯主席也是我的老朋友，很多很多的主席，很多很多的团长，大家一起支持这个晚会，我非常的感恩。主持人多次强调只给我3分钟的时间，因为今天的贵宾特别的多，我也不占用大家的时间了，希望大家21号共襄盛举，我们的剧场在曼哈顿时代广场，它的地址是在67大道之间123 West 43街。那我们的演出预计是1点钟正式开始，我恳请大家尽量12点半以前就到剧场，早一点到基本上是先到先坐。那我们的票剧场方面有规定必须有座位号，但实际上基本上是先到先坐的，感谢各位，谢谢大家。谢谢焦主席。下面有请花俊雄荣誉主席给我们致辞。大家下午好啊。我们在座的可以说是中美建交的建设者、参与者以及受益者啊！如果没有中美建交，我看我们很多人今天不会坐在这里。
啊，这是一个方面。另外，我们刚刚开过中国改革开放45周年，回顾一下中国改革开放的历程，是先宣布了中美建交，然后才开了改革开放的大会，啊，所以今天中国是能够发展到现在这个时候，说实在的，如果没有中美建交，不可能取得这么大的成就。中美建交之后，中国在外交方面，在经贸方面都取得了美国很多的协助，啊，取得了很大的成功。所以呢，我们今天在这里特别这个举办这个中美建交45周年是有其重要的意义的。那么这个演出是我们曼哈顿啊皇后区以及布鲁克林区的众多侨团共同举办的盛举，我们在这里必须特别感谢交响乐团50几个人，民乐团40几个人，还有众多的表演艺术家，总共大概300人左右，都是为我们免费演出的，请大家在这里预先给他们来一个热烈的鼓掌，特别感谢他们。同时我也希望大家能够踊跃的鼓励我们同胞来参加这次的晚会，谢谢大家。下面有请美国广东侨胞联合总会刘志成主席发言，谢谢您。今天呢非常荣幸能够受到教会长邀请我们参加这一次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中美建交45周年的和那个新春2024年的新春文艺晚会，今天的新闻发布会。我们中美建交45周年以来，中美关系历经风雨，但中国人民坚持砥砺前行，历史充分的证明。非常敬佩45年前邓小平先生跟那个卡特总统，两国的老一辈领导人以卓越的战略眼光和非凡的政治勇气，确定了一个中国的原则，打开了尘封多年的大门，支持祖国的和平统一和开放改革，以一带一路坚决反对台独的劝访与分裂活动，期待中美友好继续发展，相互成就，共同繁荣。谢谢大家。谢谢您，谢谢您的精彩发言。现在有请连江同乡会的会长。大家下午好，我是美国连江同乡会张云。很荣幸，今天呢受邀参加这个新闻发布会，也很荣幸这次能参与。45周年建交的文艺晚会的参与者之一。大家都知道，中美两国建交45周年，我们在座的是受益者，也是参与者，还是见证者。大家们的各位嘉宾都讲的，我说中美好，我们华侨好。希望大家支持这次活动，谢谢。谢谢您，谢谢张云主席。下面有请广东校友会总会的梁仲礼主席，请发言。中美建交45周年，这个人分大会，有句话怎么说好呢？我们不要老是说。不要理的话，我们还是以实质的行动，有钱出钱，有力出力，才是把这些互动办得更好。假是一个促进我们中美友谊发展一个最好的动力。谢谢大家。谢谢您。下面有请广西青年学友会的朱
记新会长，请您发言。好，谢谢大家，大家下午好。我是朱继新，北东广西青年学友会的会长。今天呢，非常感谢大家到来。大家也知道，现在已经新春将近，华人社区到处都是春节联欢晚会。为什么我们还做这一个？为什么我们也不是艺术家，对不对？那为什么我们就花这个那么大的力气、资金去专门办这个活动？为什么？因为这个活动跟一般的联欢不一样。第一，这个呢是为了纪念中美建交45周年，那么也就是让我们在每个华人以实际行动、以实际的态度来庆祝、来纪念中美建交。不同地方是，我们这一次是几十家社团联合在一起，不为民不为利，大家都是为了中美的友好，为了社区团结，为了新春的联欢，大家走在一起，大家为了这个同一个目的，有钱出钱，有力出力，为了这个同一个目的，我们今天到这里来，我们将会继续努力，把这个晚会把它做得最好最完美。谢谢大家。下面有请我们今天很难得请到的一位嘉宾，他是我们北美藏族同乡会的会长秃普，是我们的老朋友啊，难得他今天有空来，请您发言，秃普会长，谢谢您。会长们、朋友们，大家下午好，掌声热烈。感谢我的老朋友和两位姐姐啊，邀请今天我参加这里发布会。我是代表北美藏族同乡会，代表海外爱国爱教藏报，然后呢，非常感谢啊，导演啊，特别多，非常感谢你们做的是，我们的美丽的中国文化。在老外人多看一看，美国人多看一看，你们做的是非常好。今天我代表我们的北美藏族同乡会，非常感谢你们。我们同乡会，21号必须要到，感谢你们，掌声激烈。这位是亚美文化协会副会长徐守腾先生，请您发言。对中国也是受益者，对美国更是受益者。我想这个历史的这个长流啊，使我们中美两国能够增进友谊，能够使两国的人民更能够和平美好的相处啊，我也是感到非常荣幸。我热烈的希望这次的演出成功啊，能够使这个对爱国的热情，广大的侨胞爱国的热情能够真实的表现出来。谢谢大家。下面有请陈东会长，他是闽北同乡会的会长，也是我们社区侨界的新生力量，年轻有为。连富立强，请你发言。我个人哈，因为说实话，这个45岁，所以这个确实参与这个，我觉得很荣幸，然后能见证这个时刻，也预祝这次这个联欢晚会能得到圆满的这个成功，谢谢。有请美国棋类协会的会长李琴堂主席，请您发言。是美国棋类协会会长李琴堂，很高兴今天能够受邀在这里参加那个记者招待会，然后呢也很荣幸我们棋类协会也是主办方之一，然后呢我非常感谢大家今天这么多人来这里，然后呢我一定会支持，然后呢以后有活动我都会来支持，感谢大家。下面有请吴凯会长。尤其我听到张春和
是国家的一级指挥啊，还有李范大平啊，他们是在纽泽西的军大机搞科技的或者计算机的一些科技人员，我们上海商会和上海联谊会也一定配合这个主办单位一起来做好这些工作。好，谢谢大家。谢谢你，玛丽安娜，谢立珍主席啊，也是我们侨联会的常务副主席，请您发言。啊，谢谢。45周年中国和美国建交的成就，那我现在就不多说了，大家所有的会长都说了很多，我呢就坚持支持我们华人在这里办的活动，而且呢把我们中国和美国的友好发扬下去。好，谢谢大家。下面有请艺术家夕阳老师发言，谢谢您。中美建交45周年的晚会圆满成功，希望大家我们一起努力，一起支持庆祝这个晚会，这也是我们华人的一部分，所以我们要对这个活动绝对的支持，谢谢大家。谢谢。美国爱心友谊联合会张秀平女士会长。我是美国爱心友谊联合会理事长张秀平，很高兴应邀出席这次的纪念中美建交45周年的新闻发布会，支持的贡献的支持。我们希望中美两国排除的障碍，合作共赢，为世界和平发展做出支持的贡献。谢谢。下面有请何秘书长请您支持。应应邀参加庆祝中美建交45周年的新闻发布会，这个新闻发布会我们在这里开这个新闻发布会，我们中美建交庆祝，我们不是孤立的，我们很多的地方我已经参加过了，全中国人民包括全世界人民，我们一定要反独促统，这是我们的一个任务。我今天讲了多一点，谢谢大家。说得好，何秘书。这个下面有请美国亨通国际集团潘伟湘先生和主席发言。中国非常优秀的演员刘晓庆，他受邀好莱坞的邀请受到好莱坞的邀请，要在美国拍一部电影，武则天。所以我在这边可以跟大家很高兴地说，我们作为他的推动者，要把中国的故事、中国的文化推到世界的舞台上面的。我所以非常高兴总结这三句话，我们是见证者，我们是受益者，但是我们还要做一个推动者，把中美这个关系走上更新的一个高度。谢谢大家。旅美湖南同乡会刘应筹主席，请您发言。我们旅美湖南同乡会就是把湖南的一个矩阵叫花鼓戏推向了美国，推向了世界。我作为旅美湖南同乡会的负责人，我会向在座的各位侨领学习，也向旅美湖南同乡的各位先旅美湖南同乡会的各位先辈学习，把旅美湖南同乡会做得更好，把旅美湖南同乡会作为一个促进中美友谊进一步发展的桥梁和纽带。好，谢谢大家。就现在呢有一位杨忠义先生，中美经贸资本合作的这位博士是吧？来讲。去年2003年，中国企业在美国上市的企业超过40余家，是去年是其实前年就2022年的增长了1倍。也就是说，中美之间并没有因为所谓的贸易战或者是什么对抗，中国资本市场呢，
基数并没有减少，而且在更加的强大，更加的那个增长。所以呢，我觉得这个势头呢仍然会保持，这也是我们双方领导人的一个著名的智慧。我就出去受一点。下面有请厉胜利主席，请您发言。要台独，肯定会战争；要战争，肯定会死人。所以说，我就是吧，凭今天这个平台，希望昨天产生的台湾地区领导人，千万不要在这个台独的这个路上愈走愈远。啊，谢谢大家。美国华尔街上市融资集团李沙杠，请您发言。就我觉得参加这个晚会是很好的，我觉得我也想就是希望这个预祝这个21号晚上的这个晚会能够成功啊，谢谢大家。现在有请河北美国河北工商总会会长请您发言，介绍一下自己。我是美国河北工商总会的创会长郝建民，衷心感谢纽约合总会的焦会长盛情邀请参加此次会议。最后，预祝新闻发布会和2024年春节联动晚会圆满成功，谢谢大家。想由范大平老师介绍张春和老师。然后张春文老师发言，谢谢您。我感到非常的重要，所以我们将有大型的合唱团和乐团，演唱这个歌曲来庆祝中美这个建交45周年和中国最重要的春节联欢晚会啊。我现在介绍一下，我们这是国内的国家一级指挥张春和。尊敬的焦主席好，吴凯主席好，还有潘总好，我觉得你们的发言非常精彩，谢谢你们。这个我们这个合唱团和交响乐团，非常重视这次晚会的演出。我们经过这个前几次的排练，已经可以说是初具模型。我们将会尽全力把我们的最好的艺术水平呈现给这场晚会。谢谢你。这个预祝中美关系发展美好，预祝我们的音乐晚会圆满成功，谢谢大家。有请纽约中国民族乐团的代表。乐团始终坚持在海外演奏和分享中国民族音乐，那么我也希望我们用中国音乐将带给海外的华人华侨用音乐迎接你我，祝福大家2024新春快乐，谢谢。那下面有请蒋教授啊，请您。国之交在于民相亲，两个国家的外交关系，它的基础就是两国的人民啊。所以呢，我希望大家都能为中美关系的发展培土添砖加瓦。我就讲这些，谢谢大家。谢谢大家。我们侨胞里的代表啊，看一下对我们这个晚会有什么期待。杨天明教授，坐起。把我们中美关系这个纽带紧紧的连接在一起，让我们的子孙后代，让我们中美关系永永远远的友好下去。所以每个人从自己做起，大家都来做中美友好的促进派，谢谢大家。发言人就是康州中文学校的，请你介绍一下自己。而且很遗憾，他也送了节目来，确实是这次节目我们爆满了，已经有4400人的团队。那目前为止，我们很少跟大纽约地区有深度的交流和合作。希望今后能有机会
跟大纽约地区的侨团多加的交流互动。最后预祝这次的晚会圆满成功。谢谢谢谢。让我们共同憧憬未来的合作，共祝中美友谊的长久丰碑。感谢大家的热情参与，祝愿中美友好关系在未来继续蓬勃发展。感谢大家参与，今天大会圆满结束。在我身边的是张秋和老师，山音合唱团的交响乐团的指挥，这个是范大平老师，他是山音合唱团的团长，也是他们交响乐团的主要人员，等下由他们自己来介绍。这位是民族乐团的对代表，这位是剧务总监，然后这是我们舞台主要的钢伴这个许乐乐老师这边是主持人他们中国民族乐团这两个大的团体加入。在传统这个节目里面，特别是有很多的小朋友新一代的华裔，下一代有四五岁的、六七岁的、10到12岁的，好几个学校的加入，他们都学习传统的文化节目，还有参加美国达人秀的这个武术表演，还有少林功夫队伍，还有美国友好人士的歌唱家，他们用中文歌唱我的故乡，用中文歌唱我歌唱祖国。这些都是一个亮点。再有呢，还有歌唱节目、独唱节目，有来自原空政歌舞团的歌唱演员。机会，参加纽约春晚。我是韩大平，代表西泽西乡音合唱团、爱迪生爱乐乐团，祝我咱们的春节晚会。还有圆满成功，祝中美关系越来越好。下面有请我们的艺术总监、国家一级指挥张春老师。我们这次将有100多人来参加这次的演出，我们的合唱团加上交响乐100多人，我们乡音合唱团。注册合唱队员有150多人，我们的交响乐团的成员有70多人，所以我们是美东地区最大的一个华人这个就民间艺术团体。我们诚邀各位热爱音乐的朋友们，无论你是合唱还是这个乐队，我们都热情的欢迎你，谢谢大家。好，下面有请民族乐团的代表。Hello， 大家好，我是纽约中国民族乐团的代表张宇国。那么我们本次的节目会给观众带来原汁原味的中国音乐，花好月圆，金雪匡舞等非常传统的曲目，希望在海内外的华人华侨感受到中国新春的气氛。那么祝愿本次45周年中美建交活动取得圆满成功。这个控制台配合我们的灯光跟节目的播放因为我们有做背景制作他叫 Angela。 下一代的小朋友在海外的朋友小朋友能够秉承自己铭记自己是永远是中国人，把中国传统文化带到世界的舞台上，非常荣幸，非常高兴 Maggie 姐给我这次的机会能够参与在其中，我非常感到自豪，谢谢大家。由这个许乐乐老师是我们舞台这台晚会的主要钢伴谢谢您。黄佩琴秘书长多年的合作伙伴我也曾经在卡内基梅隆音乐中心等等这个世界的这个音乐殿堂演出过多次，所以呢再次的期待我们为社区能够带来这场盛会，也在这边预祝我们的晚会顺利成功。
Underlying on my name is Carmen. I'm actually United Nations Chairman in New York City. So I'm a host for some occasion. And I'm happy and really excited to be here today to attend the 45th anniversary. And I feel I learned a lot. And I hope the old generation can pass on to a new generation. Thank you.